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Vinder， 在这回忆便是流量密码，各大 IP 正版授权横生，不断手游化来毁灭作品的时候，能否有谁会给我们带来不同的面貌呢？圣剑传说 Echoes of Mana 作品的 IP 为 SE 所有，并负责全球的代理发行，开发商是 Right Flyer Studio， 这间公司至今也开发过不少手游，例如2014年的消灭都市，2017年的超越时空的猫，2018年的历程邂逅记忆憧憬，2019年的刀剑神域 Unleash Braiding， 去年11月上架的关于我转身变成史莱姆这档事，魔王与龙的建国谈，今年推出与 K 社合作麻之准参与制作的 Heaven Burns Raid， 以及本次的作品圣剑传说，本身其实是蛮知名的作品，我第一次玩的时候是在超任上的圣剑传说2，虽然已经过了很久了，但我还是记得开头的那棵大树。这系列相关的故事也有人讲过，这边就不展开了。游戏开场有段 CG， 让玩家等待下载的同时观赏一下。然后，因为我忘记切 Google 商店，结果就不小心下载到日版，但游戏是有中文版的。画风是采用日式 JRPG 的调性，包含场景、战斗、角色立绘等，风格上也是真的蛮复古的。对话时也会来一个经典的夸张动作。游戏采两种不同的体力制，一种是日常推主线用，一种是打素材装备用，是很经典的单机向设计，消耗完体力就可以下线去玩别的游戏了。有简单的连线功能，未来也可以找大佬带。战斗方面是采用横版通关的 ARPG 方式，总共可以上场三名角色加三名支援，两两配对同属性的话会有额外加成效果。通关期间都可以任意切换，有提供半自动跟全自动的模式，但全自动功能上并不完整，右上角的精灵技能还是要玩家手动开启，而且 AI 的自动控制方面偏弱，如果无法碾压的话，还是要依靠自己的操作会比较好，不然它可能会带你走向灭亡。虽然有提供回避的功能，但使用上没那么宽松跟方便，大多时候还是要提前走位跟预判，没办法玩极限闪避。相较其他款 ARPG 比起来，操作上体验会逊色不少，氪金点不多，看不到中国式的全套氪金餐，这点真的是舒服很多。再来讲讲目前这游戏的缺点，一个是对我而言会比较影响体验的，就是各种转场 loading， 切换每一项功能的时候，大部分都要读一下画面。另外比较可惜的是，高星跟低星的同名角色，应该是为了维持一致性，都采用了同一种战斗模型，在同场战斗中，如果不小心，还真的会认错人。而这方式在别款游戏也常见到，通常后期也会再出其他外观造型。而玩法、关卡探索跟互动设计上确实有点贫弱，对比2022年的现在，各家游戏大厂比画质、比游戏性、比内容复杂性、比谁的手机更发烫的时候，这款确实是略显一般，对吃习惯大鱼大肉的玩家甚至可能会觉得太清淡。结论：朴实无华，略显单调。首先你必须要喜欢这种风格，如果玩习惯中韩主流的手游，突然转换可能会不太习惯，目前看日本玩家的评价也不太乐观，可能对于这款的期待太高，不少玩家认为这款跟圣剑本身无关，只是套着 IP 的同名作品，以及对 SE 代理的担忧跟不信任。但这些不足之处，就期待未来能改进吧。同款作品的评价跟体验，每个人都有不同解读的角度，最终选择权都在于玩家自己。如果你能从中找到乐趣，恭喜你，就继续钻研下去，并寻找同好游玩。如果找不到，就随我一同继续寻找下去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我是明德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